乳乳起来了，快起来。 Siri 姐姐不要吵我，我在泡温泉。泡温泉？泡你的头啦，泡温泉。你又在做梦了，你泡在你的破木桶里，你买了什么东西让你的破木桶变温泉池，还不赶快起来介绍这个好东西给大家。好哦，我赶快起来。Siri 姐姐，起来，起来！不要吵我，你没看到我在泡温泉吗？